期可征兆，检测是否有乳癌。早期乳癌通常不会引起疼痛，甚至在乳癌形成时，更可能因为完全没有症状，医生触诊时也无法触摸得到。因此我们只能多利用沐浴时间观察自己的乳房是否有以下的变化。若是有以下异常状况，就得提醒自己多加注意。一、乳房有肿块，但不会感觉疼痛，仍有少部分会疼痛。二、乳头出现异样分泌物，尤其是带血分泌物。三、乳房有局部或全面向凹陷。四、乳房皮肤有橘皮样变化，红肿或溃烂。五、腋下淋巴腺红肿。六、乳房附近或腋下的区域有肿块或变厚。七、乳房大小或形状改变。